你忍耐一下，我们找到水就好了。你不要过来，我们就此告别吧。可能我再也见不到你了。不会的，不会的。我们一定会好好的。怎么会这样？千万别放弃。不要过来，危险！下辈子如果我还是花，你还来找我好吗？我们先把这辈子过完吧。你怎么那么傻？我生来就是为了奔向你，下辈子也奔向你。你骄傲的飞远，我栖息的夏天。